最近全网大神都在做《疯狂动物城》番外视频，数据爆表。你是否也幻想过自己能做就好了？但一想到要学 AI 视频剪辑、配音、镜头语言，头都大了。好消息是，今天这个教程就是专门为零基础的你准备的，教你用1分钟零门槛做电影，钻进动物城电影当上绝对主演，趁着热度刷爆朋友圈。Welcome to the first Auspicious Cafe Experience! Welcome to our wonderful world where humans and animals share coffee and dreams together. First drinks on the house. Got it. 1 steak, 2 pastries. 公布神器就是拍我 AI 刚刚上线的 V5.5 模型，这个音画同步的外挂，操作简单到离谱。第一步定妆，用拍我 AI 里自带的 Banana 生图功能，把你和尼克、朱迪的照片合成一个故事分镜，或者只出一张故事图片均可。提示词给你写好了，直接抄。第二步，在拍我 AI 视频界面选择 V5.5 模型，打开音频和多镜头2个魔法开关，把刚才的分镜丢进去，提示词随便打一段，抄我的也可以。那只需1分钟，直接出来的成片就是有专业配音、音效、配乐、切镜头、丝滑转场的专业级电影品质。从此你只管当主角，技术脏活累活拍我 AI 全包了。当然，如果你嫌生图麻烦，也可以直接一句话下达你的导演令，简单描述下剧情，拍我 AI 就能给你电影抽卡的惊喜。抱歉，小姐。看，从普通人到电影主角、电影导演，真的只需要1分钟。拍我 AI V5.5 这次升级，就是来帮咱们 AI 小白圆梦的。从此以后，你不仅可以主演《疯狂动物城》，任何你想演想做的电影都能轻松实现了。